你可能不知道，家里如果突然出现这种连续又清脆的鸟叫声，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什么？是嫌吵。哎呀，好吵，甚至觉得心烦意乱，赶紧拿个杆子或者弄出点动静，想把它赶走。但是你如果真的把它赶走了，易经会明明白白告诉你，你正在亲手赶走你自己的福气。你有没有听过那种连续的清脆的在窗台边或者阳台上叽叽喳喳的鸟叫声？如果你以为这只是个巧合，是这只鸟迷路了，或者只是为了来找口吃的，那你就大错特错了。我们常说天人合一，老天爷不会直接开口跟你讲话，他怎么讲？通过大自然的现象，通过你身边最细微的变化来给你发信号。经常有很多人，包括我身边的一些老朋友，甚至是一些大老板，遇到这种事情心里也会犯嘀咕。他们跑来问我说，老师啊，我家窗户边最近天天有鸟叫，有时候早上叫，有时候傍晚叫，是不是家里要出什么事了？我是不是得找个网子把它罩起来，或者去弄点什么药把它赶跑？各位，这就暴露了我们现代人的一种通病。我们现在的人啊，离开大自然太久了，住在这种高楼大厦里面，周围都是钢筋水泥。你在香港，在北上广深，动不动就是20-30层、40-50层的高楼，你每天听到的都是汽车的喇叭声、地铁的轰隆声、空调外机的转动声，你的耳朵里塞满了现代工业的噪音。一旦遇到一点跟平常不一样的事情，遇到一点自然界原本最纯粹的声音，你心里头就发慌，就觉得是不祥之兆，或者干脆就从最世俗、最功利的角度去想，觉得它就是个麻烦，是个噪音。其实你翻开易经，你去体会古人的智慧，这根本不是什么迷信，这恰恰是最高级的自然科学，是天地之间气场变化的精准信号。我们中国人自古以来就讲究一个气字。你看古人建房子要看风水，要讲究坐北朝南，讲究背山面水。为什么？难道是为了好看吗？不是的，就是为了迎那个吉气，避开那个煞气。气场这个东西你看不见摸不着，但它实实在在影响着你。鸟类是什么？它们是大自然里极其敏锐的精灵，它们身上没有厚厚的衣服，没有现代化的导航仪，它们靠什么生存？靠的就是对天地气场最原始、最直接的感应。快下雨的时候，燕子为什么会低飞？因为它感应到空气里的气压变了，湿度变了，昆虫飞不高了。地震发生之前，为什么很多动物会有异常反应？狗会狂吠，鸟会惊飞，因为地壳深处的地磁场发生了改变，它比你人类那些几百万、几千万的现代化仪器还要早感应到。所以你顺着这个逻辑往下想，如果有一只鸟或者一群鸟愿意飞到你的家门外，愿意在你家窗台上停留，甚至在你家阳台上安家做窝，在你家周围欢快的唱歌，你不觉得这是一件极其稀罕、极其难得的事情吗？他为什么不去别人家？你那一栋楼几百户人家，他为什么偏偏落在你家的窗台上叫？因为你家的气场在那个特定的阶段，在那一刻充满了生机，充满了阳和之气。鸟是趋吉避凶，他觉得你这个地方舒服，觉得这里的磁场安全温暖，他才会来。你要是家里天天吵架，夫妻不和，婆媳大战，摔碗砸锅，搞得家里乌烟瘴气，冷冰冰，充满了戾气和杀气。我告诉你，你就是在窗台上撒满汉泉席，他都不来。他一靠近那个气场就觉得害怕，就觉得压抑，马上就飞走了。是不是这个道理？你如果真正明白了天地感应的这个道理，你还会去嫌弃他吵，还会拿个竹竿去赶他吗？
你高兴都来不及啊。但是很多人就是想不通这一点，他们的认知被死死地困在了那种很狭隘的物质世界里。他们认为鸟就是无意间飞来的，甚至嫌它每天早上5、6点钟就要吵到自己睡觉了。因为现在人熬夜嘛，早上起不来，听到鸟叫就心烦，拿个东西去捅，或者买个超声波驱鸟器把它吓跑。你这一下各位事情就坏了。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要在易经的象数理里面找答案。在易经的八卦体系里，万事万物都有它的归属。鸟类属于什么卦？鸟属离卦。你看离卦的卦象，上下是阳爻，中间是阴爻，这叫离中虚。它代表着什么？代表火，代表美丽，代表光明。它像一团燃烧的火焰一样有活力。更重要的是，在古代，离卦代表着文书、喜讯、文明。那鸟的叫声呢？那种清脆、悦耳、有节奏的声音，在八卦里对应的是兑卦。兑卦的卦象是兑上缺，它代表泽，代表口，代表语言和表达，更代表着喜悦、开心、和睦、合约。你想想看，把这两个卦象结合在一起，这意味着什么？一只代表着光明和喜讯的鸟来到了你的家门前，并且发出了代表着喜悦和和睦的声音。这是离卦和兑卦同时启动的强大信号啊！这种组合在易经的风水和气场感应里是极其难得的吉兆。它说明什么？它说明你的家宅此刻正处于一种极度和谐、阳气充盈的状态。老天爷没有办法给你发短信，只能借助这只鸟的嘴巴，用离兑之象来告诉你，好事要来了，喜讯要到了，你的福气正在路上。可是你呢？你不明就里，你觉得吵，你拿个竹竿把离卦和兑卦给深深捅破了。这就好比什么？这就好比财神爷或者送喜报的人带着满心的喜悦来敲你的门，你嫌人家敲门声太大，嫌人家打扰了你睡懒觉，一盆凉水从窗户泼过去，你把喜气给赶走了，把财气给打散了。你仔细想想，这到底是不是一种极其愚蠢的做法？这真的是非常可惜。很多人听到这里可能心里会有疑问，他们会说，老师啊，你讲得很有道理，那为什么偏偏是这个时候我的家会出现这种和气呢？难道是我最近碰巧做了什么好事，突然改变了家里的风水，还是说冥冥之中自有神明在安排？其实啊，你不要把风水想得那么玄乎其玄，风水不在别处，风水就在你自己的身上。为什么鸟早不来晚不来，偏偏这个时候来？是因为你最近的心态，你的所作所为渐渐的和天地的正能量接轨了。你可能在自己都没有意识到的情况下改变了自己。比如你可能最近终于放下了心里憋了很久的一段执念，原谅了一个曾经伤害过你的人，你心里的那个结打开了，你的气就顺了。或者你最近对待家人的态度变得温和了，不再像以前那样动不动就发脾气，家里的欢声笑语多了。再或者你最近在工作上不计得失地帮了别人一个忙，结下了一个善缘。当你的心变了，你整个人散发出来的磁场就变了。这种好的、温暖的、正向的磁场，不仅会在你的身体周围形成一个保护罩，它还会向外辐射，充满你的整个房子。大自然是最高明的一面镜子，它捕捉到了你发出的这种善意和和气，于是它就派出了大自然的信使鸟儿来回应你。我常常在讲课的时候跟各位强调，易经绝对不是一本仅仅用来算命看风水的书，那样就把易经看低了。易经是一本讲究天地人感应的伟大哲学书。你翻开易经，里面有64卦，
其中第61卦叫做中孚卦。这个中孚卦就是专门讲人与人、人与自然之间这种奇妙感应的。中孚是什么意思？就是内心的诚信极其真诚。中孚卦的九二爻有一句非常经典的爻辞，大家有空可以去查一查，叫做鸣鹤在阴，其子何之？我有好觉，无与尔迷之。这句话听起来文绉绉的，到底是什么意思呢？你不要去死记硬背那些古文，我给你通俗的讲一下里面的画面感。古人常年在自然界中观察，他们发现了一种很奇妙的现象。有一只老鹤在山的背面，或者在一个有阴影的别人根本看不见的地方，非常真诚地叫了一声。结果呢，在很远很远地方的小鹤或者同伴，虽然眼睛看不见老鹤在哪里，但是一听到这个声音，马上就产生了共鸣，立刻就回应了他。这就叫其子何之。这说明了什么深刻的道理？这说明在这个宇宙中，真诚的信号，那种发自内心的纯正能量，是可以无视高山阻隔，跨越空间障碍。只要你的心是诚的，你的气是正的，天地万物都会感受到，并且跟你产生共鸣。你现在家里出现的鸟叫声，其实就是这句爻辞在现代生活中的真实写照，就是天地大自然在回应你的真诚和和气。你的家里充满了爱，充满了和谐的能量，这种气场散发到了窗外，鸟儿感受到它飞过来为你唱歌，不是因为它真的想唱歌，而是因为你的气场感染了它，让它觉得喜悦。这就是其子何之，这就是天地自然对你这段时间修心养性、积德行善的最好的一种嘉奖。你把这种嘉奖当成噪音，那不是暴分天物吗？我们再进一步，从五行的角度来深究一下这个现象。有人可能会觉得，哎呀，易经八卦太深奥了，我只懂一点点金。木、水、火、土。刚才老师你说鸟属于离卦属火，鸟的叫声清脆属于对卦属金。稍微懂一点五行深刻的人，马上就会跳出来反驳我了，说，哎呀，你讲的不对呀，五行里面明明是火克金啊，火是专门克制金的，这不是一种相克冲突的现象吗？怎么会是好事呢？各位，如果你也是这么想的，那就说明你读书读死了，你把老祖宗活泼泼的智慧变成了死板的公式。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强调易经要活学活用。火确实克金，但在现实的家宅环境里，你要看大环境，看整体的格局，不能只看局部。你住的这个家，这栋房子，它在五行里属于什么？房子建在地上用来安身立命，家宅的本位是属土的。好，现在我们把土加进去，鸟儿带来了离火之气。这股火气它首先作用在谁身上？它首先作用在你家宅的土气上。五行里火是生土的，对不对？火燃烧后的灰烬化为泥，这股离火之气就像阳光一样温暖了你家宅原本可能有些湿冷的土气，让你家里的土变得肥沃，充满生机。然后呢，土又是生金的，大山里孕育出矿石，你家宅被温暖被生发的土气转过头来就孕育出了对金的喜悦和财富。在这个过程中，火没有去直接克金，因为中间有个土在化解。这在易经和命理学上有一个非常高级的词，叫做贪生忘克火，因为贪图去生土而忘记了去克金。土生了金，金又带来了喜悦和财运，这形成了一个多么完美的相生链条啊！所以你家外面的鸟叫声，本质上是老天爷在用火的能量来催生，激活你家里的财气和福气。火生土，土生金，财源滚滚来。你明白里面的这个弯弯绕了吗？
是不是觉得非常有意思？老祖宗留下来的这套学问，你越往深里琢磨，就越觉得里面大有文章，妙不可言。它绝对不是表面的迷信。为了让大家更深刻地理解这个道理，我给各位讲2个我亲历的真实案例。听完以后，把你自己的情况带入进去，你就彻底明白了。第一个案例，事情发生在前几年，我在台湾高雄讲学的时候，认识了一位做传统制造业生意的朋友。那1年他的生意遇到了他创业以来最大的瓶颈，大环境很不景气，外面的货款几百万收不回来，公司内部又出了乱子，底下的合伙人为了眼前的一点利益，天天在公司里跟他拍桌子，吵架，闹着要分家。他那段时间真的是焦头烂额，每天晚上整宿地睡不着觉，抽烟抽得嗓子都哑了，人瘦了整整一大圈。去医院一查，血压高了，心脏也出了点小问题，因为压力太大，他的脾气变得暴躁不得了，回到家看谁都不顺眼，连他太太都不敢跟他多说话。有一天下午，他急匆匆地给我打了个电话，语气非常慌乱，说：教授啊，你快帮我看看，我最近是不是倒霉透顶，连老天爷都跟我过不去了。我说：你别急，深呼吸，慢慢说，到底发生什么事了？他说，他家主卧室的窗台上最近这半个月不知道从哪里飞来2只灰扑扑的斑鸠，每天一到傍晚的时候就在那里咕咕咕咕咕的叫，连续叫个不停。他本来就心烦意乱，满脑子都是公司倒闭要破产的画面，一听到这个低沉的声音更是火冒三丈。他问我：教授，别人家的鸟叫都是叽叽喳喳的，我家的这个鸟叫的跟哭丧一样，这绝对是在报丧啊！我是不是彻底没指望了？我实在受不了了。我今天买了一瓶杀虫剂，准备等会儿他们再来，我就直接喷死他们，或者弄个竹竿把他们连窝端了。我一听吓了一跳，赶紧在电话里用很严厉的语气呵斥他：你千万不要动，你不仅不能动，你连那个驱赶的念头都要马上给我打消掉。你要是今天动了那2只斑鸠，你就真的麻烦大了。他被我吓住了，问我为什么。我问他：你仔细回想一下，你冷静下来想，那2只斑鸠来叫的时候一般是什么天气？具体是几点钟？当时的环境是什么样的？他在电话那头回忆了一下，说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就是傍晚大概5点半到6点钟之间吧，夕阳快下山的时候，最近天气都挺好的。那天傍晚阳光刚好斜着照在那个窗台上，金灿灿的，那2只斑鸠就在那个金色的阳光里闭着眼睛叫，叫了大概5、6分钟吧。可是那声音真的很难听啊。我听完心里就有数了，我告诉他，这就完全对了，这是大吉之象啊。你听我给你分析，傍晚这个时间在一天之中属什么？属金，夕阳的颜色也是金光闪闪的，属金，斑鸠属于鸟类，离卦属火，斑鸠在夕阳的光辉下鸣叫，这是典型的火炼真金的卦象。老天爷借着这2只斑鸠在告诉你什么？是在告诉你，你现在遇到的所有困难，所有的煎熬，所有的焦头烂额，都只是暂时的火，是在熬炼你这块真金，它在考验你的心性，考验你的格局。熬过了这一关，很快就会有真金白银的收获，你的转机马上就在眼前。可是如果你在这个节骨眼上动了杀心，或者用粗暴的手段把他们赶走，那就等于什么？等于火候还没到，你自己把炉子给砸了，真金就成了废铁。我在电话里嘱咐他，你现在去干嘛？你把杀虫剂扔掉，你每天傍晚准备一个小碟子，放一点干净的小米，再拿个小杯子放一点清水在窗台上，然后你就隔着玻璃
静静地看着他们，心里默默地去感恩。你什么都不要想，不要去求他们保佑你发财，不要有任何索取的心，就是单纯的感谢他们在这个时候愿意来陪伴你，给你带来大自然的生机。你用这种感恩的心去化解你心里的那股暴躁之气。他当时其实是半信半疑的，但是出于对我的信任，加上他也实在是被现实逼得没有别的办法了，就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照做。他强忍着心里的脾气，每天傍晚去放水放米。刚开始几天他还是很烦躁，但是慢慢的，当他静下心来看着那两只鸟在阳光下啄食喝水，悠然自得的样子，他突然觉得在这个为了利益争得你死我活的世界里，这几分钟的宁静是那么珍贵。他心里的那股无名火，那股暴躁之气竟然奇迹般的慢慢平息下来了。他的头脑开始变得冷静，不再每天去抱怨合伙人，而是开始思考解决问题的实际方法。各位，你猜结果怎么着？这就是天人感应的奇妙之处。不到1个月的时间，他那个原本闹得最凶，天天要分家的合伙人，有一天突然主动买了2瓶好酒，跑到他家里来找他讲和了。合伙人说，最近看你也不怎么发火了，我也反思了一下，我们俩这么闹下去，公司死路一条，大家都得破产，我们还是各退一步，把生意先稳住吧。两人一碰杯，心结打开了，公司内部稳住了。这还不算完，更神奇的是，他之前跟进了大半年请客吃饭送礼，却怎么也谈不下来的一个超级大客户，有一天突然主动给他打电话说，你们公司的产品我们重新评估过了，觉得还是你们最可靠，明天带合同来签约吧。这个大单的利润极其可观，不仅把之前外面的亏空全补上了，还让公司的资金链彻底盘活，整个公司起死回生。后来他生意步入正轨后，特地包了个大红包，带了很多名贵的特产跑来感谢我。我把东西全退回去了。我告诉他，你不要感谢我，这根本不关我的事，这是你自己的造化。这在易经的智慧里叫做节气，你的运势本来在这个时间点就快要由阴转阳，快要转好了。老天爷派了2只斑鸠提前来给你通报一声，给你打个招呼。你要是当时拿起杀虫剂或者一竹竿把他们赶走了，那就是把马上要进门的财神爷给打了出去。气一旦断了，磁场一破，事就不可能顺了。但是你听了劝，你不仅没有赶走他们，你还用感恩的平和的心去接纳了他们。你把这个急气接住了，你自己的心平了，气顺了，外面的事情自然也就顺了。各位，你们想一想，如果当时是你遇到这种情况，在那么绝望、那么烦躁的时候，你是会拿起竹竿，还是会拿起小米？一念之差，往往就是天壤之别啊！这就是人生的玄机所在。为了让大家看得更全面，我再讲一个在香港发生的案例。香港这个地方大家都知道寸土寸金，很多人住在高层公寓里，生活节奏极快，压力极大。我有一位学生家住9楼，家里条件还算不错，但他有一个非常头疼的问题，就是家庭不和睦。他太太和他妈妈，也就是婆媳之间关系非常紧张，天天为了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比如带孩子的方式啊，做饭的口味啊，吵得不可开交。他夹在中间就像个夹心饼干，每天下班走到家门口，深吸一口气都不敢进去，因为一进去就是没有硝烟的战场。有一年春天也是奇了怪了，他家20几楼的阳台上居然飞来了一对燕子，不仅飞来了，还在他们家阳台的一个避风的角落里衔泥筑巢，要做窝了。按理说燕子来做窝，这是大吉兆啊！
民间都说燕子不进苦寒门，但是他太太不干了，觉得燕子拉屎太脏，叽叽喳喳又吵，影响晾衣服，拿着扫把就要去把燕子窝给捅掉。他妈妈呢有点迷信，说这是吉利的东西，不能捅。于是两人又因为这个燕子窝大吵了一架，他实在没办法跑来求助我。我听完之后告诉他，你回去跟你太太说，这不仅仅是2只燕子，这是老天爷给你们家开的一剂良药。燕子属木，春天也是木气最旺盛的时候，木主生发，主仁慈。你们家现在最缺的是什么？最缺的就是这种仁慈包容的生发生机。你们家里天天充满了金的肃杀之气，你告诉他千万不能捅，不仅不能捅，还要在阳台底下垫一块干净的纸板接住鸟粪，每天清理。我又教了他一招，你回去不要去讲谁对谁错，你就每天傍晚拉着你太太，再叫上你妈妈，3个人一起，什么话都不说，就站在窗户玻璃后面看那2只燕子怎么一口一口的喂小燕子，看5分钟就行。他回去之后就照做了。刚开始婆媳俩还是互相翻白眼，可是看着看着，大自然的生命力是会感染人的。那2只老燕子每天辛辛苦苦飞来飞去，把虫子塞进小燕子嘴里，那种无私的护犊之情，那种家庭的和谐，慢慢的触动了这2个女人的心。毕竟人心都是肉长。有一天，她妈妈突然看着燕子说了一句，这做父母的为了孩子多辛苦，都心甘情愿啊。他太太在旁边听了眼圈一红，也接了一句，是啊，妈，您帮我们带孩子也辛苦了。就这么简单的一句话，家里长达2年的坚冰瞬间就融化了。从那以后，家里的争吵越来越少，气氛越来越好。燕子长大飞走的时候，一家人还站在阳台上依依不舍。这叫什么？这就叫借物调心。不是燕子改变了他们家，而是燕子带来的那个自然和谐的天地间的纯正磁场，引导他们找回了内心深处的仁爱。这就是易经里讲的物以类聚，人以群分，也是同声相应，同气相求。你家里有了和气，福气自然就像流水一样源源不断地涌进来了。听到这里，很多人可能已经开始激动了，拍着大腿说，教授，你讲得太透彻了，那我明白了。是不是只要家里有鸟叫，管什么鸟，不管它是怎么叫，都是好兆头呢？我明天就去买几十斤鸟食，在家里到处撒，天天盼着鸟来叫，是不是我就能发大财了？各位，如果你真的这么想，那就又走向了另一个极端。我们中国人讲究什么？讲究中庸之道，讲究阴阳平衡，凡事都有阴阳两面。易经也告诉我们要懂得辨别，同样的鸟叫出现的时机不同，环境不同，声音不同，它代表的宇宙信息是完全不一样的。这就需要你有一双慧眼，要学会分辨，这就叫做智慧，这就叫做明理。我今天既然把话说到这儿了，就毫无保留地教给大家几招最实用的分辨方法，这也是你在生活里马上就能用得上的干货，帮你做个清晰的判断。首先我们要分清楚什么是急躁。急躁的鸟叫有几个非常明显的特征。第一是声音，它的声音听起来一定是清亮、连续、欢快、有节奏的，就像唱歌一样。你听在耳朵里虽然不懂鸟语，但你的心里会觉得很舒服，不烦躁。第二是时间，这种急躁的鸟叫通常出现在白天，特别是早晨太阳刚升起到中午这段时间，这个时候是天地间阳气最足，不断生发的时候。第三是方位，如果你仔细听这个鸟叫声
是从你家的东南方或者正南方传来的，那就更完美。为什么？在后天八卦里，东南方是巽卦属木，南方是离卦属火，声音从这里传来，这就叫木火通明。这是易经里的大吉之象，代表着你最近在事业上会有重大的突破，你的才华会被人赏识，会有贵人来相助，或者家里会有天丁进口，金榜题名的喜事，总之是一派生机勃勃、喜气洋洋的景象。如果你经过分辨确定这是吉兆，那你该怎么做呢？切记不要去抓它，不要去用食物引诱它，也不要去惊吓它。顺其自然是最高级的风水。你可以做3件非常简单但很有效的事。第一，静心感谢你站在那里，闭上眼睛，在心里默默地感谢天地大自然的馈赠。这种感恩的信念在能量学上叫做收摄心神，就是把天地间这股游离的好运气纳为你自己的磁场，为你所用。第二，保持那个地方的通风和明亮。鸟儿是向阳的生物，它喜欢阳气。你把那一侧的窗户打开，让阳光毫无阻挡地照进来，顺便把家里那些阴暗的停滞的废弃物扫扫干净，清空负能量，迎接这股好气场。第三，你可以在鸟叫对应的方位，比如窗台上放一小杯干净的清水。水在易经里代表财，水能聚气，而且水生木，木生火。这杯水能让你家里的这个好气场循环不息，绵绵不绝，把短暂的吉兆固化成你家长久的福气。那相反的，什么是凶兆呢？这也是大家必须要知道、要警惕的。易经不只报喜也报忧，它是客观的。如果那鸟叫声你一听，声音非常急促凄厉，或者断断续续，像是在哀鸣，像是在啼血，你听了之后心里莫名的觉得发毛、烦躁不安，甚至有一种心悸的感觉。而且这种声音出现的时间很正常，是在半夜3更或者天还没亮，阴气最重的时候，又是在家里的阴暗潮湿处，比如北面的被阴阳台堆满杂物的角落，或者不见光的天井里。还有如果是那种夜间活动的猛禽，比如猫头鹰或者乌鸦，在你家周围发出那种很怪异很嘶哑的声音，各位遇到这种情况，你就要高度警惕了，这绝对不是好事情。这代表什么？这代表着你家里的气场已经严重紊乱了，阴气过重，阳气衰退，有某种不和谐的负面的磁场正在聚集。这种时候你该怎么办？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害怕，然后拿着手电筒，拿着扫把，气急败坏地跑出去赶。我告诉你，千万不要这么干。你带着满身的戾气和恐惧去赶它，只会让你身上的气场和环境的气场发生更强烈的碰撞，只会让情况更糟糕，甚至会招惹来更多的晦气。它只是个信使，它是来告诉你，你家里生病了，你打信使有什么用？你要做的是赶紧调整家里的能量场。怎么调整？我教你几个方法。第一，到了白天，淡出太阳，你把你家里的窗户、窗帘全部打开，让阳光暴晒，让空气流通，这叫借天光破阴邪。第二，如果有条件，把家里彻底打扫一遍，特别是那些阴暗的角落、杂物堆，该扔的扔，该清的清，然后在家里点一点天然的檀香或者沉香。香在古代是通天的媒介，好的香气可以净化家里的浊气和阴气。第三，到了晚上，如果觉得心里还是不踏实，
可以在家里轻轻地播放一段心经的音乐，或者大悲咒，或者如果你有信仰，你自己静下心来念念佛号，打打坐。你不需要去害怕外面的声音，你要用你自身的正能量，用你内心的定力去化解那个不和谐的磁场。你的心定了，气场就稳了。气场一旦变得光明正大了，那些阴寒之物、负面的能量自然就待不住了，它自己就会离开。你明白这个道理吗？凡事遇到问题，不要求外，不要总是去怪别人、怪环境、怪鸟叫，要向内求。外在的环境永远是你内在心境的折射，所以说家里面偶尔出现的鸟叫声，它绝不仅仅是一只鸟在找虫子吃那么简单，它更是天地在跟你进行一场无声的对话。你能不能听懂这种语言？能不能把握住这种转瞬即逝的玄机？全看你平时有没有去修这颗心，全看你有没有这份通达天地的智慧和心胸。我们古人常说，一叶落而知天下秋。真正聪明的人，真正有大智慧的人，他们不需要等事情闹不可收拾了才去补救，他们懂得通过生活中那些极其微小的现象，比如一阵风的走向，一片叶子的掉落，或者今天这一声清脆的鸟鸣，去读懂天地宇宙发出的信号，从而提前调整自己的心态，纠正自己的行为，顺应天道而行。这就是逢凶化吉的最高境界。各位回想一下，你的家里或者你的办公室里最近有出现过这种清脆悦耳的鸟叫声吗？或者在你的生活经历中，你有没有遇到过类似这种非常神奇的、无法用常理解释的天人感应事件？比如某种预兆后来真的变成了现实。我非常想听听你们的亲身故事，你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里畅所欲言，说一说你的经历，分享一下你的好运。你的分享其实也是在把这份好磁场、这份福气传递给更多有缘看到这支影片的人。我们大家一起把老祖宗留下来的这套充满智慧的生命哲学变成我们今天过好幸福生活，化解人生焦虑的金钥匙。记住这句话，鸟鸣非偶然，天地在传音。你若起善念，福气自然临。